大家好，我是曼大。本集影片制作于2025年9月5日，股价是以9月5日盘中价计算。这集是房贷存股套利系列第25集，本月会更新持股的库存现况。房贷套利系列360万的来源，市挂4增贷720万的一半。曼大在2021年选定了2个方向，分别是美股成长股和台股高股息个股。一个诉求是稳定，一个诉求是成长。稳定部分采用自己布局高股息个股来达成，用股利缴房贷，我认为是比较稳健的。但是长期投资，我相信美股的成长力会比较好，长期投资报酬肯定会比较好。我将申贷的720万分成2笔360万，分别投资在美股成长股和台股高股息个股。美国成长股的投资绩效可以在全持股系列的永丰副委托20年房贷 2.29%， 这里看到绩效统计。这账户吃掉曼大陆股部位的100万亏损后，仍然有230万的投资报酬，表现确实符合预期。曼大挂4增贷的款项已经可以拨款了，目前暂时会先放在定存，待大事发生再来布局。曼大房贷套利系列的操作，从2021年6月开始，用了2年半的时间，打造出自己的类高股息 ETF， 布局持股中有34档个股，5档 ETF。自组类 ETF 近年都有 7% 以上殖利率表现，目前股利完全足够缴房贷还有剩，维持正的现金流，让资金持续在市场滚雪球，持续掌握雪球滚到奶了就可以了。一段时间没有分享库存了，我们看一下本月持股库存现况。未实现损益获利是176万5504元，我放上9月5日和2月20日左右对照。新迈是零成本存股 EP11 的主角，信锦是零成本存股 EP13 的主角。有兴趣学习估值的朋友，可以参考零成本存股系列的影片，自己试着用本益比法练习估值的判断。这里是对账单的第2部分。神基是零成本存股 EP04 的主角，神基受惠于工业电脑产业逐渐复苏，生成式 AI 应用推动市场需求。第2季财报表现优于市场预期， EPS 达到 2.26 元，大幅超越市场原先预估。公司获利能力持续提升，强固型电脑需求强劲，商用笔电市占率持续提升。第2季毛利率提升至 33.6%， 也高于预期。乐观展望吸引投资者增加持股，推动股价上涨。神基如今达到160元以上，已经超越我预估的20年股利价值。由于只剩1张零成本部位，不急着出清，神基也是一笔非常好的投资。这里是对账单第3部分。神达是 EP10 的主角，近期神达受到市场的吹捧，股价一路涨破100元。曼大趁着市场对神达青睐时，在 92.5 元先出卖出1张，将3张的总成本都领回来。神达部位达成零成本存股的目标，今年神达还有除权1元，2张零成本部位今年可以领到200股除权股票。曼大之前分享茂讯估值一定可以超过125，在135元卖出1张获利了接，一样是将3张的总成本10.8万都领回来，达成零成本存股的目标。收回的资金，曼大在4月时投入00830，未来打算是00830为主，进行长期的存股。这里是对账单第4部分。劲风是 EP2 的主角，之前涨1倍时已卖出1半，由于去年劲风配股 5.7 元，所以多出来的零股，我在2月趁市场对劲风青睐时，趁着股价持续涨停，在100元以上陆续换股到926。现在劲风暂时已被市场冷却，股价从2月高点138元来到现在的75元，所以学会估值，在股票过热的时候进行适度的获利了接，这也是一门很重要的课程。这里是借券出去收利息的部位，这个部位需要自己计算未实现损益。截图时间是2025年9月5日，有部分除权仍在天上跑，还没入账的部位，我自己是用股数乘以现在的股价来计算现值。借券部位未实现损益是20万08595元。回到340万房贷存股部位现况，这个月在 92.5 元卖出1张神达获利了接，将3张神达的 7.4 万成本拿回来，扣完成本损益还有 1.8 万，现有 2.2 张含除权息，未来可以源源不断的继续每年为曼大带来收入。心满意足，股票的投入成本，凯基系统会自动扣息，除息的金额就会跑到现金余额。本月投入成本减少10万，
未实现损益增加 12.6 万，股票现值增加2万，已实现损益增加神达的1万8，总损益增加14万元，含息报酬率增加 6.42%。现金余额，神达获利了接，加上7、8月股利进账，现金余额增加 13.6 万。每月10号扣款房贷，8月10号缴了一期房贷，已缴房贷本息加活险总额89万，房贷余额298万元。存股账户总市值增加16万，账户总市值587万，自2月底始高630万，仍然回档约43万。长期待在市场的板友，日后会慢慢习惯4月股灾波动，练就处变不惊的能力。投资现况小结：截至2025年9月5日统计，大盘指数涨幅 5.9%， 我们账户涨幅 3.9%。2月时受惠飞捷、茂讯、信锦股票创高，远远跑赢大盘。这次下杀，蛮多股票尚未到达前高，绩效小幅落后大盘。损益部分，借券部位的未实现损益是20.8595元，现股部位的未实现损益金额是176.8011元，两部位加总，未实现损益金额是197.6606元，加上今年已实现损益34.5228元，和今年之前的已实现损益24.3721元。账户不含息获利是256.5555元，再加上定存利息以及借券利息，含息获利已经有264.2393元，4年投资总报酬来到 76%。更新曼大合作计划之一的实战布局。从4月13日签订合作计划之后，曼大先协助建立基本部位，合作伙伴原本就有部分持股，0056股数很少是凑满一张所需的零股，而台积电还差150股可以补成一张。在曼大9月5日撰稿当下，基本部位已经有 31.8% 获利，部位不大，获利金额39万。这个合作案没有借贷压力，准备长期参与市场至少20年的资金，相信在20年后，这600万的布局资金可以帮伙伴滚成一笔值得期待的退休金。市场从4月9号触底 V 转之后，台股大盘已经从17000涨到24000，目前设定少部位每股定期定额，持续建立部位，其余资金会耐心等待下一次股市回调的机会，再进行大部位的布局。这个图片统计标普500的投资绩效，蓝色是上涨的多头市场，黄色是下跌的空头市场。为什么有钱就买会胜过分批投入呢？因为蓝色上涨的多头远远大过黄色下跌的空头，分批投入要胜过有钱就买，只有一个可能，就是你买进的时间点刚好是在黄色空头区间，例如2022、2020、2008，看起来蛮困难的，对吧？而有钱就买呢，就简单多了。那么大片多头，不管在哪个时间点投入，胜率都是很高的。如果单笔投入有 70% 胜过分批的概念你不懂，不妨看看这张图吧。如果你能够精准判别总体经济，掌握到少数的空头市场，那么分批投入市场是可以的，只是要等多久空头才会来，这就很难说了。有在观察总体经济的话，才有机会掌握得到。而单笔要赢，其实轻松多了。有钱就买标普500，这个看似愚蠢的行为，往往胜率是最高的。话虽如此，曼大还是选择分批投入。上次曼大在2022年空头时，也是分批布局，一直到2023年8月才布局完成。这次备好增贷资金，想等下一个景气灯号来到黄蓝灯，再开始进行大部位布局。曼大千万滚雪球计划已经在 EP2 到 EP7 说得非常清楚，会员可以在1个月的时间内将曼大的布局计划做完整记录，每半年或股灾来临时再回来曼好频道加1个月会员，学习曼大是如何在股灾有计划，别人恐惧我贪婪，心理素质完善的将资金投入市场，届时曼大或可提供满满的情绪价值。用1个月会员看股灾半年会员影片， CP 值比较高，不需每月都付会员费， YT 平台抽成 33%， 非常高的抽成比例。我不是想靠会员订阅费来过生活，单纯是对投资非常有兴趣。曼大过去花非常多时间与精神做功课，勇敢的尝试并确认房贷套利的可行性。1个月会费大概是买一本书的概念，学习曼大怎么用过去10年累积的经验，如何稳健布局1000万新台币的资金， CP 值应该是高的。
我使用合作伙伴的1000万房屋增贷资金，手把手示范怎么在现在的股市创新高，或将开始进入股市反转的情况下，妥善的规划资金，直到把1000万资金全部投入市场，往后每年用投资的获利来帮忙缴房贷的本金加利息。你可以参考曼大的示范案例，按比例设计你的布局计划。我们这集影片就到这边，未完待续，我们下期见。